听魏谦说，你今天请假了，叫我不要来了。你的汇报内容电邮发给我。如果不是最佳状态，不出现是最好的选择。在家里休息，等调整好再过来。是昨天在游轮甲板上吹风的原因吧？本来就穿得少，还把外套脱下来凹造型。你以为是在拍电影吗？真是个笨蛋。做每件事情需要预计到做这件事情的后果。明知今天有重要的会议，却出了这样的状况。作为一家公司的负责人，你还远远没有达到成为一个合格经营者的标准。生病吃外卖，我看你是不想好了。我收回刚才的话，你不仅经营公司的能力欠缺，现在连照顾自己的能力都没有。你总是这么多借口。照这样看，恐怕很难。把外卖放下，我正好在外面，带你出去吃。5分钟后到。有时间想理由拒绝，不如好好思考吃什么。待会儿见。